你们呀都说我浪费，我们农民呀真的没办法，种出了这么好的果子呀，卖也卖不掉，不浪费，你们也不知道我们是产地呀。看看今天呀，你们刷到了我，来，我给你们挖一勺，这个芒果呀，直接可以用勺挖着吃的。来，再来一个。哇，看到没有？如果你们喜欢吃的话，你呀送我个小爱心，你来我直播间看看。